我们的玩具儿童现在又找到了新的玩具了，它这个很酷啊，它是恐龙滑行车。我说滑行仪抱一只恐龙在那边滑干嘛？为什么？因为恐龙会帮你存枪哦，从小枪啊，这个就是你滑到一半有敌人，你就枪拿起来射他。哇，然后它这里还会喷水，因为它这个滑行车里面是可以放水的。喷的是水哦，对，不是火，那我不买。是火还得了？豪华厨房也不会给你真的火啊，但这真的很炫炮哎！如果你的小孩有一个那么疯狂的滑行车，1259，他一定很炫炮。他从小训练那种骑兵的游戏，很帅耶！有需要的爸爸妈妈们，他看来很想要。